啊，王老师，你这个白菜也用过酵素啊？用过。你是怎么用的？你是喷叶面还是浇啊？没有，那是这会儿俺们一掐上我那个是那个分坑子，那会儿浇上地了，浇上水了以后，我就舀上了一瓶子呢。哦，相当于浇地了，加了酵素、是吧？你浇了几次？浇了2次。你看这不是还挺绿，那还是挺绿。对，加了酵素之后，首先它这个叶子看着很绿很嫩呐。看着挺带长啊，似的哈。对。咱们不是泡的水吗？应该是或者很老啊似的。哦，就是10月2号涝了是吧？下大雨。水泡的刚，泡了1天多，没深下去。哦，你随后就加了点酵素。哎，那不是浇地上那挺好。其实你加了酵素之后啊，它一个是长势好，再一个它不烂呢。对，它不容易烂根，因为它它能够抑制腐败菌嘛，不容易烂根，而且它那个菜的口感也会提高。应该是吧？看着肯定是，看着叶片看着挺好的。肯定是啊，所以你看你们种的，如果自己吃的菜啊，你就可以大量用酵素，尽量少用化肥。没用化肥啊，没用化肥是吧？没用化肥。哎，那就挺好，因为你不用化肥的话，它这个病虫害也会大量减少，它的抵抗能力强啊。挺好。你看，尤其你们自己吃的菜啊，你尽量用酵素来种。就是啊，你看着这看着是，挺绿哈。它的品质会高，你注意吃的是口感不一样啊。应该是。而且很健康啊。好。